大家好，欢迎来到麦火 Fit 出品的大麦健身少女，大麦哥又来了。今天是2020年1113，今天咱们看看健美健身圈有什么大事儿啊？今天咱们首先关注一下，在11月中旬的罗马尼亚破，咱们在图片上看到，在去年的娜塔娜库德的索瓦和我们的大兵麦克米兰，今年也参加不了奥赛了。去年参加了罗马尼亚破，今年的罗马尼亚破又展示出了这个地点的新的装饰啊。哎呀，这个地点特别好啊！咱们看一下名单，在名单上，咱们首先看一下男子健体。这名单是有两个人呢，特别的显眼。第一个是德国的小黑豹，第二个呢是德国去年参加罗马尼亚破，从古典转到2x2，结果没成绩的一位选手。接下来咱们看到是传统健美的名单啊，在传统健美名单里，咱们看到了三个熟悉的名字。首先来自法国的这个啊。贝耶克啊，咱们知道啊，在去年阿诺德，今年阿诺德赛上，因为这个也是法案件的问题啊，结果没有参赛成。接下来是英国大将啊，英国大将，这不能说歪国大将，英国大黑，本来参加韩国 Monster 自行坡，念不出溜，取得 EDR 就回国了啊。这个以前不知道大黑啊，没想到大黑还这么出名。这个接下来咱们的瑞根啊，瑞根疯了啊，从英国又跑到这哪去了？跑到罗马尼亚去了。瑞根你要干啥呀？你这不怕得纵吗？啊？瑞根啊，咱们首先看一下瑞根。瑞根其实我挺喜欢的啊，他也算是在健身网红里的很专业的这么一个健美选手了。瑞根的背部很强啊，不知道他这个背部到底能活多久啊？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过来徒弟！哎呀，咱们接下来看一下英国大黑。英国大黑呢，展示出了自己在前两天的英国的这个本地的英国大奖赛上展示出了。哎呦，我后边又看到了这个陆克山道了啊！你说这陆克山道今年撒手人寰。今年死了多少人了啊？这陆克山道，你说到底怎么回事？是不是新冠中了啊？他是不是？然后人家说是抑郁症，我觉得看不出来这个陆克山道有哪儿抑郁，是不是？咱们看一下比耶克，比耶克法国大将，我挺喜欢，人挺老实的啊，说英文说不利落，法文应该还行，但是就这种挺老实这个选手呢，让我得到了我的怜悯，得到了我的爱。我希望他呢能够在这个也是一位老将了，能在这次比赛当中呢取得好成绩。接下来咱们看到是刚才古典中的德国小黑豹啊，叫 Anderson。 这个小黑豹呢，这个尺寸有点打古典尺寸有点小啊。接下来咱们看到另一位选手，就是叫麦克啊。这麦克啊，这个在去年罗马尼亚破其实挺好，挺古典的啊。他转去2x2，结果呢成绩不佳。后来呢，接下来转到德国马上的德国大奖，一场比赛啊，他的马上取得了一个冠军啊。所以说呢，这个选手呢在选择级别的时候很重要啊。你盲目从古典转到2x2干什么？我现在也想不明白啊。那个小将科恩和乔治三世啊。其实古典挺好的啊，但是两个人呢长得样子都有点像2x2，所以说呢他们转我也没意见啊。然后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去年的这个参加比赛的那有些小女人的娜塔拉库子索瓦，今年应该不会参赛了啊，也有可能啊，罗马尼亚离俄罗斯这么近，坐火车就去了，上个 bus 打个的，对吧？接下来咱们关注一下奥赛啊，奥赛这个罗莉温克拉又亮出了自己最新的肌肉啊，你看这状态不错吧，大肌肉啊。这个今年呢，可以说是今年人都凑齐了啊，除了这个肖恩雷登没来，达拉米竟然得新冠他都来了，所以说你说肖恩雷登有点悲催啊，这你说人的命都不顾了都去，你这算啥呀？不就没职业卡了吗？真的假的呀？你没转啊？哎呀，你看这个大罗里温克拉呀，除了平时哎呦还跳上了，你说说，一举的啊。接下来这个拍这个莫有点怎么说，有点凉了。是这个阿诺德比赛没有战胜欧利瓦二世，奥赛前你奥赛也没进，奥赛前的几场比赛成绩也不佳，结果没进去，没资格。你说这个派这个莫到底想啥呢？啊，莫莫，咱们关注一下刀锋啊。刀锋作为2008年的一届奥赛冠军，他现在目前和布兰登·咖喱是一样的待遇，但是今年他的期望是什么呢？我觉得今年他的期望人民冠军应该不会有他，所以说呢，他有点抽风。你看那是疯的啊！你看这胡子拉碴，今年一看这么多大佬上了，我今年能够参加，能够上台，我觉得就不错了，是不是这个意思？我觉得刀锋今年呢，这个你想啊。这个三名前三名已经定了，然后接下来第四名第五名，哎，真有可能接下来今年刀锋的目标我觉得是第六名啊，进入前六。
而这个杰卡特最近呢也相当的低调啊，也不知道杰卡特干嘛去了。在这个昨天这个美国老兵纪念日上，他亮出了自己美国的国旗和四届的奥赛的这个大奖杯。你说这四个大小人啊，这个穿着运动服是多么的帅呀！啊，接下来咱们看一下菲尔西斯。菲尔西斯呢，在去年没有参加，前年取得亚军，他今年准备啊这个拿回自己的八届冠军，在这个和 Rock 已经商量好了，准备拍摄纪录片。在这样的大好形势下，突然间凯格林要参加本次比赛，你说这可不是给菲尔西斯当头一棒吗？菲尔西斯粉丝已经把菲尔西斯包装成一个王者，但是凯格林的粉丝能放过菲尔西斯吗？我觉得不太可能。你看着凯格林的状态，今年凯格林说，我是一位艺术家，我在台上谁也别跟我比，我在台上跳舞，你行吗菲尔西斯啊？所以说凯格林，我觉得今年人民冠军你拿定了。凯格林说的，他 I'm artist， 我是一位艺术家，我能力啊，我有能力啊，我能力选择通往世界的哪条路，你们都别后争。接下来咱们回到国际健美联合会的宠儿长波小怪兽啊，长波小怪兽呢可以说是拉斐尔的宠儿，被拉斐尔拉到家里，俩人一块练了一练啊，你上我下，在那个杠铃的推凳子上啊，这个长波小怪兽的肌肉我觉得看起来特别的舒服啊，整个的肩部啊特别的这个丰满，手臂呢细节也特别好啊，所以我觉得长波小怪兽我觉得应该去职业联盟看一看，是不是在国际健美联合会。你看着长波小怪兽的胸肌啊，你看着大片是不是，这个下牙中缝这么丰满，你说他能不火吗啊？接下来咱们看一下我特别喜欢的费尔南多查拉，来自哥伦比亚的男子健体选手。这个哥伦比亚查拉不是费尔南多查拉，他媳妇也难道也是一名从业者吗？哇塞，我天哪，这俩人可以说是你来我往，是搭配的非常好，对吧？咱们看一下四届杰瑞米啊，四届冠军杰瑞米看来今年可真是很难再上台了。你看这个状态干嘛呢，老婆孩子热炕头，根本没有心情参赛。咱们不要指望杰瑞米再上台拿第五届了，那胡扯淡呢啊。咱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位选手啊，这位选手我记得这不是去年十一月份在加利福尼亚举行了一场啊这本地赛吗？当时小杰瑞米参加了，取得了冠军。为什么不把小杰瑞米放在上面呢？那是不尊重小杰瑞米吗？那是不可能啊。小杰瑞米作为这个在美国这个老兵的纪念日上，他也曾经也是特种兵，然后拿着大枪也曾为国战斗过。这个在这个日子里，他把国旗亮了出来啊，他拿起大枪说，我一定要 thank you 你的 service 啊，我特别喜欢小杰尔米，希望小杰尔米呢在本次奥赛当中呢能够再创佳绩，取得进入前六的好成绩。那么小杰尔米取得奥赛冠军呢，我觉得其实挺难的啊，他本身自己天生呢还是有点缺陷，特别是胸肌呢八字太严重，加上身材呢也不够高，怎么说呢，站在整个的一群运动员当中呢，特别是几位黑人运动员，你像雷蒙德、布兰登啊、布兰登啊，好长时间不提布兰登了啊，下回得提一提安德鲁，在这几个运动员当中他不是很显眼，但是整个形象哎，这个肌肉形态是特别好啊。最近小杰尔米呢也经常做一些古典的动作，他是干啥呀，是不是？你看这小杰尔米，哎呦，我跟你说，我看这肌肉我得干嘛，我得鼓掌，我真得鼓掌啊。你看这个小腰啊，小腰上面有几块肌肉啊，四块，它不是六块也不是八块，显得呢有些短。再看一下这位选手啊，我特别喜欢的整个奥赛的一名也是一员大将啊，他是 Holden 啊，小伙子也是曾经啊在去年当中受到过一段时间匹兹堡我们的老 Jim 的总部的青睐，但是也不知道后来怎么着，是不吃香了还是咋的呀，就是还是经常兜里揣油条，经常做 posing， 结果呢让人看见了，你这个做 posing 影响我们形象啊，有点模糊，所以说呢这个Holden 可能被凉，你知道吧？被凉。那么我觉得 Holden 的形体状态还是不错的啊，在今年的奥赛，我觉得 Holden 如果发挥好了，能够啊，没准能够进入前三的啊。但是今年呢，怎么说呢？啊，这个整体的形势呢，也不容小视啊，不能说非得黑人运动员就能取得冠军，那其他的运动员也得上一几个，明白我意思吧？好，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古典啊，古典的 Logan 弗兰克林啊，又亮出了自己最新的状态。小伙子抱着他的儿子啊，还有他的媳妇儿，亮出了自己古典造型，这谁着急了啊？我们的加拿大的奎子着急了，那奎子抱着他媳妇儿，没孩子呀，他手里两手空空啊，是吧？啊，接下来还有一个人着急了，谁呀？大黑蛾子着急了。大黑蛾子大家知道他也没孩子，但是他有媳妇儿，他的媳妇儿也是一名选手。这个大黑蛾子最近亮出了最新的这个双斩肱二头肌。这个手臂显得相当的长，是不是这个
广角用过度了，哎呦，这个手臂的二头肌啊赶上这个传统健美了啊，三头肌也有点类似啊，胸肌呢相比这个二头和三头还感觉还有点小，面积有点小，倒是挺鼓。然后呢背肌还是不错啊，埃什利的背肌确实不错，大黑蛾子展起来像一个大那个扑棱蛾子似的。再看这个腹肌，真空腹，腹肌好看，谁说埃什利不会做真空腹，谁说我的腹肌不是八块，埃什利的真空腹做的相当不错啊。他今年的目标是奥赛的冠军，你觉得有没有戏？我觉得戏很大啊。这个真空腹来了，真空腹来了，你看这埃什利真空腹也不知道跟谁练的，突然就会了，怎么回事呢？估计呢他跟媳妇儿没少练啊。媳妇儿说你要是不做真空腹，今年你肯定没戏。你看这个罗根弗兰克林，你再看这个 Quiz 啊，你再看这陈康，你再不做真空腹你完蛋操了你。那你对不对？所以说你今年必须你我跟你说，你不吃饭你也得把真空腹做出来。如果你不是吧，如果真空腹你不会做，你最近你不要跟我干好了。盯着大黑蛾子吓坏了，赶紧努力练一练。你看又练后背又练前胸，再加练练真空腹，行了这就好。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同样是古典啊，在本次阿诺德赛没有取得冠军取得亚军的我们的古典的造型之王，这个都号称自己是黑豹啊，但是他曾经也穿过黑豹的造型。这个现在的肌肉形态啊，他的在上台阿诺德最大特点是单薄，有点单薄，上台状态不是很好。和这当时为什么他没取得冠军呢，就是因为人家那个谁大教练尼尔休下边那个外部大将，他你知道吧，这个他和大黑蛾子这两个人比，咱们看一下，人可以说是实力不凡啊，但是呢这个从身材比例学的大黑蛾的腿这确实有点短啊，所以说为什么他腿老卷曲呢，伸直的这比例更难看，就显上肢很大。但人家造型王不一样啊，造型王这个腿不仅粗，他身材比例好。但是呢你比如像脚趾三世，脚趾三世他的上肢太短，腿太长，脖子太短，脑袋都等于都沉下边去了，那有点那个劲儿你知道吧，胡汉三那个劲儿啊。但是呢这个造型王我觉得上肢就是上肢的前胸啊还是不够丰满啊，所以说呢他等于看起来还是不够成熟，没有这个埃什利感觉这么怎么说呢，这么一看就非常哎，就是肌肉，从肌肉上说啊，先不说比例，它非常完美啊。好，接下来是咱们的女性专场，女性专场咱们又飞到了巴西，巴西的这个温克拉，你看看穿着运动服这练起了腿啊，这你说是真的是不容易啊，哎呦这练腿，你说训练的时候你说化不化妆，不化妆啊，你怎么化妆啊，你出一身汗你妆都成黑脸了是吧，所以说不能化妆，一不化妆就成这样了是吧。你再看这个其他的这个海外的这个健美啊，女选手应该是女子健体吧，你看穿起运动服来，整个的背肌和臀大肌也是相当的厉害。好，今天节目就到这儿，咱们不让你分享关注和点赞，咱们下期再见，拜拜。